那刚刚宣布妻子再度怀孕，即将2度当爸的林志颖呢，最近可谓是春风得意啊！这胎老婆大人怀的还是一对双胞胎呢，这人生赢的也是太狠了点吧！兄弟出手就知道有没有你加入我。林俊杰一身黑色装扮，酷劲十足，而一旁的林志颖则是一如既往的白马王子模样。好兄弟同台，不仅唱得默契，更是越聊越投机。其实还蛮不好记，还好两个人一起分担。对，我觉得终于有那种，组合的感觉了。对，有组合的感觉。一直以来都是单独一个人。对，我也是啊，我也是一个人。而现场大家最关心的，莫过于即将再度当爸爸的林志颖，已经有了貌美如花的妻子，还有可爱的儿子 Kimmy。林志颖已经堪称是人生赢家了。如今又有一对双胞胎儿子前来报道，事实证明赢家的人生果然是开了挂的。都很好啊，都很好，因为其实双胞胎我自己也蛮意外的吧，然后当然也很开心，因为双胞胎嘛，确实就是也很期待，生出来会怎么样。林志颖也透露，对于即将诞生的一对双胞胎弟弟，哥哥 Kimmy 似乎有些小情绪。本来集万千宠爱于一身，以后就要学会分享了。Kimmy 说：“那你们有了小 baby 以后，那我怎么办？你们会不会不陪我了？”已经开始担心这个。一想到小 Kimmy 难受的样子，小编表示很心疼呀。不过幸好有贴心的爸爸，想尽办法来安慰 Kimmy 哥哥啦。开始就是买些小东西啊，都说是这个是弟弟两个弟弟送给你的礼物。开始慢慢知道其实弟弟生出来，我们并不会去忽略掉他。看到一旁的林志颖，事事也家庭双丰收，至今还是黄金单身汉的决绝林俊杰就显得有些心酸喽。我真的，我觉得从羡慕已经变成我真的赶不上了。我现在依然还是单身哎，对啊，但我一直很认真想要就是找一个适合的对象啦。情路在线，台北采访。